蛮细心的哦，这边可能合计部分哦，我刚刚漏看了，应该直觉是以为两个相加，但实际上是它是上面有个60%跟40%，所以合计的结果应该是什么？再把它稍微修改一下，这个应该要改成什么？把这边改成哈、哦，这个 K3 这个地方要乘上什么？乘上0.3，哎，不，刚才0.6，好，上面有60%，加上呢 L3 就是这个。乘上0.4，OK，这样的话呢，打个勾，哦，就完成了。那向下填满，把这边填满，哎，那名次又变动了哈、哦。那一样的道理啊，如果说你后面四个也要跟着改的话，其实只要做一次就好。怎么做？按 Shift 键，好、哦，把这四个一起选起来，然后呢，只要在这个储存格上方打个勾，这样子的话，它就会把公式哦，就跟着全部。改到后面去了，那只是说你不要点两，因为我记得点两下哦，它变成这边填满是没问题。但是如果你下面这边如果填，把它取消的，取消就按其他一个，那你会发现这边如果填满的话，它会填到这边而已，下面就没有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变成说你假设把它做完之后，还是要自己再全部再每一个哈、哦，再重新再把它填满过一次，这样的话呢才不会错误哦，否则的话会有出现错的可能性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这一题大概就差不多完成。那完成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要做最后的那个 VBA 部分。那 VBA 要做什么？一二三四啊，四个工作表，现在没有对不对？那我希望哦，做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就是什么？考评，按下它呢，就可以把1、2、3、4全部都做完了。刚刚的动作嘛，总共每个工作表7件事情。然后按下它，自动帮我一个一个完成。那清除的话就把它恢复哦。OK，那我按这个按下去给各位看，有没有发现？第一个哈、哦，哎，加上去了，这些都 OK 了。第一个 OK，第二个也 OK，第三个也 OK 了，第四个也 OK 了。那清除的话就按下它，就把刚刚四个工作表全部都清空空，有没有？哎，又回来了。我要程式如何撰写啊、哦？如果你这样假设你。会这样的方式的话啊，以后你做事就轻松了。只要做一次之后，以后啊，资料下一次还在做的话，你只要什么，资料更新之后，就把按钮按下去，你的事情也就完成了。哦，啊，现在工作起来一定会比较惬意嘛。哦，可是问题要如何做出像这样的效果？哦，你会发现总共有四个工作表，但是哦，我们可以先做一个工作表就好了。其实哦。如果你先做一个工作表，然后再处理四个工作表的其他的部分的话哦，会程式会比较好写了哦。那程式该如何撰写啊？首先的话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程式并不困难哦。首先第一个一样的，我们在撰写 VBA Visual Basic，打开之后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这个部分都一样。那、啊、再来写一个什么？写一个 Sub，这个 Sub 名称的话。我们叫什么？先打一个 sub，名称也许叫考评好了，OK，然后 enter 一下，这个 sub 就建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其实可以先处理柱状就好了。那、啊、其他的话呢，你可以再跑个另外一个回圈，所以这边可能会需要跑两个回圈，一个回圈是处理哈、哦、单个工作表，一个是处理每个工作表，OK。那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我们应该写什么呢？如果我要把这边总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公式分别放到它储存格里面的话，哎，那我该怎么写？第一个哈，一样先写个回圈，写法跟之前一样，for i 等于什么？第二列到第几列呢？从我刚用追踪的好了，range，好，这边的话我可以用什么？向下追踪。从哪一个呢？从 A1 好了哈，A1 向下去追踪，追踪到现在最下面的列，点 END，前括弧向下追踪到的那个列，Enter 两下打一个 Next，意思说这个范围哈是从，哎不，应该是第三列哦，跟这样应该是三哦，二的话变成从这边哦，应该三到最下面列，然后做什么呢？按一个 Tab 键啊，里面的话要处理的是说，哎，我要把这个公式。丢进来，那这个是哪一栏？你就打 B 栏，Sales 前面打过蛮多哈、哦、，I 列的 B 栏等于什么呢？
也许你不知道，你先打双引号好了。那底下还有什么 B D E， 然后 K L M N， 所以你可以什么，先把这些先做完好了。B 哦，然后总共七个，所以先贴七个好了。那分别怎么样？把那个栏位对应的关系啊，把它打上 B D， 然后再一，然后就是一 K， 好、哦、，L M N 好、哦，其实应该改没问题吧哈、哦、，M 然后 N， 好，那先写清除好了，清除写完之后先复制到下面啊，这个名，因为清除跟考评输出啊、哦，最大差别呢，其实就是里面有没有放公式，那我把这个名称也改叫清除好了，好，所以我们就有清除了。那只是说这个公式要放什么，一样嘛，你就把这里面的公式贴到这里面来。那如果有列号，把它改 I 就好了。好，应该前面都写过了哈，只是说这个嘛哈，把这个 Ctrl C， 然后取消有没有？切回来把它贴上，这边就有了。那将来的话呢哈，有一个会改列号是这个 A3 的3，3改成 I 嘛，还记得吧哈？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这根改一下。那其他一样啊、哦，所以再分别把这个，所以做法一样哈、哦，我就快速的大概做一下这个，再先贴好，等下再一起改。这个的话呢，这个好复制，然后贴到这边来。那这个的话呢，一样哈、哦，这个比较长一点，取消，贴过来这边。那这边的话，这个。然后这个的话是它的合计、哦啊、最后再贴一个那个这个，好，这样的话呢、啊、那再来改的话，因为这边三跟上面一样，所以比较聪明的做法，我是把这边直接复制贴过来，这边直接贴就好了，那、啊、这边只要看到三、哦、就贴，那不是看到三就贴哦，是说那个会变动的列号、哦、你就把它稍微修改一下哦、啊，这个前面也都讲过了，所以我就这个 I 3的 3， 然后 H I 跟 J 哦，这个要改，那、啊、这个也是一样，这个贴一下，这边贴一下，这边贴一下 ，OK， 大功告成了。接下来来试试看哦，如果 OK 的话，那我们来执行，这边全部清空。我 I 哦，这个应该改 A 2才对，看一下从 A 1向 I。那应该要从 A3 开始追踪哦，否则会卡在这里。我这边把它改 A3 好了 ，A3 向下追踪哦，这边改一下。好，那清除看看 O 不 OK？ 清除，全部清空了。输出，大功告成，有没有问题？好像没问题吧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应该知道我在做什么吧？这个前面都有做过，只是说我们现在呢，本来之前练习的时候也许只有一栏，那现在的话是多栏。OK 哈、哦。其他的话改的话大概就改这个啦、哦、本来是3改成 I OK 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、哦。